俗话说，天上无云不下雨，地上无媒不成亲，媒人的重要性可想而知。可有时候媒人的穿针引线不一定是人家所愿，就像溥杰和嵯峨号，也许他们一辈子都不会感谢给他们一手包办正式婚姻的媒人日本关东军。1937年4月3日，溥杰与嵯峨号在日本东京举行了婚礼，婚礼在当时是一件轰动全日本的大事，很多人都希望参加，但关东军以婚礼费用有限为由，把参加婚礼的人数限制在了500人，双方参加的亲友只有几个人。嵯峨号结婚几个月后，溥杰和嵯峨号回到了伪满洲国，之前在日本报纸上登载过他们的新居照片，是一栋2层洋楼，可回来后却发现分给他们的竟然是在马场上盖的一排5间平房，四周杂草丛生，也没个邻居。奥夫人来的时候，我记得房子内的墙壁都没有盖，而且家里也没有电话，后来是找到了关东军参谋长下了命令，这才装上了电话。二嫂的家具运来的时候，很多日本关东军完全不懂得轻拿轻放，随便磕碰，很多好端端的桐木家具就给这样砸坏了。简陋的房子，关东军的粗暴无礼，嵯峨号心想，难道这就是王妃的待遇吗？此时溥杰也觉得脸上无光，向关东军提出意见，希望他们扩建一下住宅。关东军说，他们日本的军队正在打仗，不应该在这样特殊的时期提出这样特殊的要求，在我看来他们就是故意的。当时连皇帝哥哥都属于无权的地位，更何况二哥呢，他也没有什么可说的了，也只能将就着过。